你耍吓我！我跟你说啊，这个玩意儿一点都不好玩。我没跟你开玩笑，你头上的死亡倒计时显示，小雨今天的9:28，死于心脏病。刘天河，你少吓我！我告诉你，我心脏好得很，你别以为自己梦对了一个意外，就真以为自己有什么特异功能了。扯淡，我不信！刘成，咱俩是大学同学，又是这么多年兄弟情，知根知底，我怎么可能投开河？我真的没骗你。刘成，三天了。 五个人头上出现了死亡倒计时，而且五个人全都死了。我不是，老赵，大哥，不是我说你啊，你有那闲工夫，你能不能用在工作上啊？你想想，你这个月才开了几单，这还要不要了？老赵，看你的身体，我好着呢，不用你管。你瞧瞧人家，人李强是你徒弟吧？现在已经年纪轻轻当上咱们主管了，是咱俩的顶头上司，你臊不臊得慌？ 真的，我现在没那么多闲工夫跟你闹着玩。老赵，老赵，你得相信我。小爽，不好意思啊。刘天河，你往哪儿看呢？小秀告你职场性骚扰。阿总，谁他妈敢骚扰你啊？是不是不想干了？强哥，还不是一个刘天河，自己迟到也就罢了，竟然敢色眯眯的看着我，心思。 你没有啊，小爽，我跟你别瞎说。别他妈跟我动手动脚的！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李强也显示9:30没爆炸什么？老东西，瞧你这副怂样子，你都几个月没出单子，还好意思迟到？是不是不想？不是强子，我没空给你扯这些没有用的哈，你跟小爽，少出事儿了！刘天河。 我跟你说过多少遍，我是你的顶头上司，工作时间要称呼职务。怎么回事？ 心里有炸弹。行前我觉醒了特异功能，可以看到每个将死之人的死亡时间和死亡原因，可我却没办法救人，因为……兄弟，我知道你急啊，但是咱这手枪为什么沉？别闯红灯，否则你会死的。 去你大爷的！少他妈揍我！师傅，危险！ 上去，快上去！危险！上！干嘛呢？走上！来着，我能开始死亡倒计时，灭工人，还有十几秒就要坠落悬崖了。上去！哎，大哥，你看，人这不好好的。你真能看到那什么死亡倒计时啊？是的，这已经是我第三天看到第五个了。老刘。 你咋了？漂亮吗？不会我头上也有那什么死亡倒计时吧？我操！你头上也是有点死亡倒计时。说什么？天河，你居然敢推我！我让你走了吗？哎，刘川，公司内可能有炸弹。炸弹？啊，在哪呢？哼！刘天河，我说你是不是还没睡醒呢？ 他清早就说胡话。我看他呀是电影看多了吧？咱们这治安这么好，怎么可能有炸弹呀？刘天河，你要是说地震了，别说有炸弹强了啊！你说说你啊，几个月不出单，迟到早退，骚扰女同事，现在还危言耸听说公司会炸。
人家李强25岁就做了销售主管，你都快40了，还是个普通销售。谁要是相信你的话呀，谁就是个傻子。啊，怎么说话呢？怎么拿刘天和这个废物跟强哥比？他也配？老吴，你都挺大岁数的人了，怎么还这么不要脸呢？我没有骗人，我更不是胡说八道。行了，老刘，这开玩笑也要有个度，抓紧跟强哥道个歉，这事儿也过去了。再说了，今天可是天盛集团来咱们公司投资的大日子，你要是再小心，老板把你开了。刘天和，马上滚回你的工位，等下天盛集团的人到了，如果因为你坏了事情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你们究竟怎么才能相信我？老子真的会炸！行，我他妈再让你胡说啊！再让你胡说！再让你胡说！刘主管，别休息了，休息了，休息一会儿。那个老刘最近犯异常，我帮你劝劝他，行不行？来来来，老刘，慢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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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走走走走。不愧是一个学校出来的，一对没用的老废物。都散了啊，抓紧干活去。天和，你怎么了？神神叨叨的啊？你就别跟他顶嘴了，行不行？咱俩年纪大了，本来在公司就不受待见，回头咱俩真让人开了，哪有公司要咱俩呀？老赵，我跟你说，我那刚死亡倒计时，那工人你也看见了。现在公司每个人头上都有同样的倒计时，全部以9:30死于爆炸。哎呀，你之前是还说过我9:28会死，哪句是真的啊？没错，是真的。行了，别说了啊！你千万别跟人李强顶嘴了，他之前是你头顶的家，可现在人是咱俩的顶头上司。你别得罪他了，行不行啊？哎，老赵，咱俩这么多年同一家同学的份上，我能骗你吗？你给我一拳吧，赶紧去医院查查去吧，去去。刘天和，够了没？啊！我好心提醒你，这三番两次的搁这咒我，你是不是妒忌我业绩比你好啊？没有，老赵，我真是为你好。行了，你别去。大家听我说，公司真的会在9:30发生爆炸。老东西，你怎么回事？该不会是太久没出单，精神崩溃，得精神病了吧？是啊，咋感觉他今天有点不正常呢？背后议论人算什么？有种大声说呀！老刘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千真万确。天和，没完没了是吧？还不给我滚下来！刘天和，你耍猴呢？给我下来！我操！和这个废物，他非说咱们公司9:30会爆炸，这不神经病吗？他王总，这是真的，公司真的会在9:30发生爆炸，你赶紧让大总带不走就来不及了。待会儿天盛集团的徐总和柳主管要来公司考察，老刘，你要是敢胡说八道换了公司，是我饶不了你。王总，你要相信，公司真的会爆炸。闭嘴。今天这个项目对公司很重要，我希望咱们大家都能配合一下，绝对不能出一点差错。是，王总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呸！既然你们都不相信我，那我自己走。张总，兄弟们，老婆，老婆。徐总，柳主管，我仅代表盛鼎集团的所有员工，热烈欢迎二位来我司考察投资。王总客气，老赵，快去泡茶。都起来，给大家伙介绍一下，这两位是天盛集团的投资人，今天来我司进行考察，大家鼓掌欢迎。老婆，笨手笨脚的，拿来吧。我今天会去你们公司洽谈投资的事情，为了避嫌，
你不能让别人知道我们之间的关系，知道吗？我知道了，老婆。那我先走了。我老婆如果留下来，也会被杀死。我必须带她一起。老婆，刘主管，这还有什么？你叫爆炸了，赶紧给我走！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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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！你姓何？胡说八道什么呢？你干嘛？刘主管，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快下来！走啊！刘主管，我们实在是不好意思，这个人是我们小刘，你可千万不要放他！把他给我拿走！对，二位。今天到我办公室稍坐，咱们边喝茶边聊。放他！快给我走，要走来不及，走走！天河，你疼吗你？走走啊！我说的是真的，真的，我自己的家没炸了。哎，站住！干嘛去？干嘛去？当然是到公司外边去啊！你没听老刘一直说公司有炸弹呢？贺小小，你也是受过高等教育的吧？这种荒谬的屁话你也信？这种事儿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万一真有炸弹呢？我可不想给公司还有老板添脏。你给我站住！你，刘天乐。刘天河，你能不能不要影响我的工作？小白，那你相信吗？这真的会爆炸！你说的话，我一个字儿都不信。哎，你怎么信我的工资真的会炸？局长，您千万别听他胡说，他就是个神经病。公司安全无小事，更何况是爆炸呢？我觉得刚那小姑娘说的没错，还是谨慎点好。对，徐总说的对。你说公司会爆炸？对，徐总，赶紧带刘主管，赶紧走啊！你有证据吗？凶手是谁？这个我不知道。什么都不知道，你就说公司要炸？刘先生，你不觉得可笑吗？我能看到你们每个人头上的死亡倒计时，时间显示你们将于9:30死于爆炸。死亡倒计时？嗯。刘先生，没想到你竟然用这么幼稚的理由来搪塞，你是来搞笑的吧？徐总，不搭理他。老刘，干什么呢？今天什么事都不知道，别闹了。徐总，你相信我，30秒后他会死于心脏病。去你妈的，刘天河！我在帮你，你在咒我死，你还是个人了？我，你什么你？刘天河，你三番五次的搁这咒我，我知道了。你嫉妒我是不是？行，既然你不讲情分，我也不讲了。大家知道刘天河刚才为什么非得拉着柳青一个人走吗？谁看？因为人家呀是两口子。嗯，刘天河，你不是说我会死于心脏病吗？你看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心脏没病，我好得很。我最起码比你这种脏心烂肺的人好太多了。你看，你看，你们看，我说的没错吧？赵磊他真的死于心脏病。老赵只是晕过去了，他好着呢。刘天河，你别在这危言耸听啊！老赵，来，过来，来，我扶你去公共上坐会儿，歇一会儿，歇一会儿就没事了。老赵，来，慢点。哎，赵爷真的没气了？难道刘天河真能预知死亡？怎么可能？这一定是假的。老赵。哎，小朋友啊，我看你啊，一定是被这刘天河给气的。我就没事了。让徐总见笑了，我们继续谈合作。子不语怪力乱神，我是不相信他胡说八道。刘主管，我们走吧。哎，老婆，天河，
你要干什么你啊！你能明白什么？我就在这病，求你了！我没病，我看你现在就他妈脑子有病！你放开！我脑子没病！放开！没病？那你知不知道你为什么从连续5年的销冠变成现在连一天都做不了的废物啊？为什么？那是因为王总觉得你年龄越大越没用。 就把你所有的客户全都交给我来了啊！对了，还有你这个大学同学赵丽，他都分了你病，这事你不知道吗？你们都知道，就瞒着我一个人是不是？没错，就这样还敢说自己没病？我看你这脑子里面装的都是大粪。 你们合起伙来，就是我一个人！去你们妈的！老子不陪你们玩了，到他妈去死吧！我错了，把他给我按住！放开我！放开！二位，我们公司现在一切万事俱备，就差你们这二位都……马上就要爆炸了！老板，跑！快跑啊！不好意思，徐总，我出去看看。 你别过来！你疯了吗？你走！哎，你快起来，压着我头发了。没差。 刘天和，你不是信誓旦旦的说会爆炸吗？这不是好好的吗？我老婆头上一刀结石也没有了，日子已经过去了，还是我的特异功能消失了？怎么回事？刘天和，你有病吧？你就那么盼着爆炸死人吗？我告诉你，你要是有病的话，就去治病，否则这影响我工作行吗？好好的干个形象。 没有消失，直接死了。你不能回去，还会炸的。你也完美吧，刘天和，求求你不要影响我的工作，行不行？你知不知道这个项目对我来说太有多重要？我知道，但真的会炸，爆炸没有消失，只是延后了。求求你赶回家，咱不能为了这份工作连命都不要了吧？刘天和。 你知道吗？有时候钱比命更重要。咱们俩结婚这么多年，你整天就知道埋头工作跑业务，家里的事你管过多少？每个月的开销有多少？你知道吗？现在不是我们年薪高毕业那会儿，每个月的房贷、车贷、家油、水电、煤气、人心联网，还有你喝酒、抽烟这些乱七八糟的开销加起来。 至少要10万多呀！是，以前你业务好，咱们的压力就小点。可最近一年呢，你一个单子都没开，就靠着3000块钱的底薪，你知不知道？这些钱给车子加油都不够。我要是再不努力工作的话，你让我们喝西北风吗？啊！刘天和。 我有没有跟你说过为了避险不能暴露我们的关系？有。你知道，你知道你还闹这一出，知不知道今天这么一闹，我的工作就保不住了。我要是没了工作，我们将来怎么办？对不起，是我混蛋。如果连命都没了，要再好的工作有什么用啊？ 你简直不可理喻！天和，我告诉你，我绝对不能失去这份工作，因为我怀孕了，我怀孕了。咱们现在有孩子了，如果我们两个都没了工作，将来我们拿什么养他？老婆，我真的养他爸爸了。太好太好，听着啊！ 哈哈，真高兴的，我要当爸爸，太好太好！几个月了啊？
你能不能别再神神叨叨的？我求求你了，你冷静冷静。我现在进去跟徐总解释一下，争取今天把这个项目拿下。天网不跟踪，那我必须抓住真凶，才能阻止爆炸。我一定救下你和桑姐。老刘，干嘛呢？我刚买的薯片，来点不？小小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公司没炸，我当然就回来了。要不然算我旷工扣我工资的话，你赔我呀？不过我跟你说，公司早就该炸，老白、领导一群全炸死掉。公司附近根本没有便利店，他的薯片是从哪来的？老刘，愣着干嘛？走啊！哦。刘天和。你不是说公司九点半会爆炸吗？这时间过去也挺久的了。哎，你跟大家伙解释解释，这爆炸呢？老赵呢？他刚才明明死了，尸体怎么不见了？老赵呢？你把他人都哪去了？老赵啊，他可能被炸弹给炸死了吧？老赵现在活蹦乱跳的，他好着呢。老刘啊，你的谎言被拆穿了，你是不是很失望啊？一群人，老刘让大家偷摸懒，这不是挺好的吗？爆炸并没有消失，只是时间延后了。11点钟，公司还会发生爆炸。对对对，你说的都对，11点，第一次爆炸。等王总和徐总聊完投资之后，我一定向王总申请。告诉他们，他们也不相信。我还是自己暗中潜入生产吧。也不知道我老婆和徐总解释怎么样。现在我们公司只要把这一块的，二位喝茶，喝茶。哎，徐总，不好意思，我试问一下，接个电话。徐总，对不起，我隐瞒了和刘天和之间的关系，如果因此造成不好的影响，我甘愿受罚。柳主管，其实这件事儿没必要隐瞒的。你老公只是个普通销售，他的级别根本影响不到我们两家公司的合作。不好意思，徐总，给您添麻烦了。其实我早就知道你老公在王总这儿工作了。你知道？没错。刘青，你知道的，我一直都很喜欢你，所以关于你的一切我都很在意。我一直很想看看你老公到底是何方神圣，能够娶到你这么优秀的女人，而今天我见到很失望。我觉得他根本配不上你，甚至我觉得他精神有点问题。徐总，其实我老公他人很好的，只不过今天有些反常。行了，我不会因为这件事质疑你的能力，但是我对你的追求依旧不变。刘青，刘天和他根本配不上你，我会等你改变主意的。徐总，请您自重。刘青，刘天和他到底有什么好，能让你这么死心塌地的跟他？徐总、柳主管，我带你们去参观一下我们公司的企业文化以及员工的精神面貌，如何？好。王总刚才吩咐说，要让徐总和柳主管看看我们公司的精神面貌，展现出来我们公司的狼性文化。还是老规矩，先喊口号再跳操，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。明白了。谁骂的我？刘天和，是不是你啊？应该炸死这群人！天天喊口号还跳槽，这丫头对公司的怨气怎么这么大？难道凶手是她？都给我站起来，排好队！
没事了啊，老刘，我跟你说实话吧，我确实心脏不太好，这事没跟任何人说，我害怕老王知道后把我裁掉。兜里一直放着就行了。刚才趴那会儿啊，吃了几颗，现在已经好了。放心，啊，你今天不能跳操，你头上死亡倒计时已经延迟了，将于9:50死于心脏病，你千万不能有剧烈运动啊！宁天河，你。 没完了是吧？啊！你亲我一句，滚你妈的！刘天河，你要还把我当哥们儿，你就把这事给我扔到肚子里，谁也别说，我可不想被公司边缘化。啊！老赵，哎哎哎，李主任，老赵啊，你平时不是最积极了吗？啊！这次领舞就交给你。 林凤清，保证完成任务。老赵不能跳你真的会死的，林天河，你怎么没完了是不是？我在拿你当兄弟啊？啊，你三番五次在这咒我，你就想理你吗？啊，你有那个资格吗？刘天河，你别再跟我惹事了，否则你现在就滚！我不能走，我要带着老婆和他肚里的孩子一起离开。算了，好言难劝该死的鬼。 这就是你的命，兄弟姐妹们，拿出我们的精气神来，大家一起喊出口号好不好？好。我们的口号是：因为自信，所以成功；相信自己，相信伙伴，一鼓作气，挑战战绩。就知道搞这种让人社死的把戏，一群神经病，真他妈该死！ 难道就能真的是他？他刚才出去就是为了引爆炸弹，结果出了故障没炸。他不得已重新布置炸弹，所以爆炸时间才会延迟。同志们，咱们给领导们跳一个抓前舞啊！神经受不了。 别再跳了，再跳你会死的！啊，对，小何，你有病吗？滚回去！刘天河，你要是再胡说八道，就给我滚蛋！我不能走，我一定要查出凶手，我不能让我老婆和孩子置身危险之中。哎，你去，继续啊！哎，好。王总，你看，你看我，他够不够积极啊？够不够狼藉啊？ 我害你去！我害你！怎么回事啊？赵薇，怎么样了？行了，不行了！王总，您放心啊，我好得很。哎，快来人！ 煤气了！我去，这让你给说中了。李强，快叫救护车送到药上医院。我们这帮年轻人平时就是缺乏锻炼，别胡闹。要不然我们回办公室接着聊。你好，刘主管，我们走吧。好。喂，是120吗？这里是胜利公司，这里有人晕倒了，你快派救护车来啊！ 120马上就要到了，你们两个赶紧把这个老东西给抬出去。没有了，赵二将近3分钟后死掉。你他妈，你说老子知道他没救了，我只是不想让他死在公司里。难道老刘说的是真的？这怎么被抬出去了？公司不会真的会爆炸吧？我连男朋友都没有，我可不想被炸死。刘天河，老赵要是今天出了什么事，那都是你的错。放你妈屁！ 我提醒过他不让他跳，他自己不听。他知道自己岁数大了，不受待见。怕你们给他开小差，是你把他害的。你胡说！那是老赵他自己身体不好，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啊？哎呦，徐总实在是对不住，您和李主管先喝茶休息。我可不实在是放心不下我那刚刚昏倒的员工，我先过去看一下。王总真是关爱员工啊。您快去吧。哎哎。
老赵已经死了，老刘，你也是老员工了，怎么能诅咒同事呢？你要再这么下去的话，我就要考虑你的去留问题了。王总，我的去留不重要，你更该考虑的是如何阻止公司爆炸的问题。你，喂，什么？人死了？王总，老赵。 死了，死于心脏病。死于心脏病？难怪老刘说的是真的。他说赵磊会死，赵磊真的就死了。是啊，赵磊的死亡时间和死亡原因都跟他说的分毫不差。那老刘说公司会爆炸，难道是真的？怎么办呀？还有一个小时就11点了，我们怎么办呀？大家都冷静一下，都什么年代了？ 现在连烟花爆竹都不让放，怎么可能会有炸弹呢？你们都给我记住了啊！不传谣，不造谣，不信谣。啊，对对对，王总，你说的对。老刘，能不能把你这散播谣言的功夫用在工作上？你都多久没开单子了？你知不知道一直是公司在养着你？靠，不开单子，不开单子，你他妈心里没数吗？ 我他妈当今5年5年的销售冠军，就你们李强勾结，把我单动。老刘，你不能老在功劳簿上躺平吧？要努力才能跟得上公司的发展。行了，都散了，干活去。赵磊是死在公司内，还是死在公司外边？王总，老赵啊，是死在去年的救护车上。 还好是死在公司，死在工伤。王总，人在公司跳舞出的事，都不算工伤。有意思，人在公司跳舞晕倒的，啊，死在外边就不算工伤了。要我说，你这老王八心是真黑呀！谁说不是了？人没了，又不想赔钱，这什么破公司啊！大家放心，对于老赵这个事情，我个人一定会对他们家属做出一个满意的赔偿。不过现在最重要的是。 要拿下天盛集团投资，等到项目谈成之后，我给大家发奖金。哈哈哈哈哈！要你那几个破钱啊！去，滚！刘天河，我不管你今天闹这一出想干什么，但是我警告你，把嘴巴给我闭严了，否则我有的是办法让你老婆丢掉工作，听见没？当务之急是找到凶手，我没必要跟他一般见识。 王总，我错了，闭嘴就是。刘哥，刚刚那老黄八跟你说什么了？他说什么？威胁我罢了，就是不让我提公司爆炸的事儿。我倒真希望如你所说，这破公司还不如炸了好，感觉从上到下都是颠的。 就没一个正常人。小小平时只会带一个手提包，今天怎么带了那么大一个包？刘哥，刘哥，怎么了你？怎么不说话了？小小啊，话不能这么说，公司还有这么多同事呢。虽然王总和李强该死，但是这么多同事也是无辜的，是吧？ 还有王总，他在我这儿就是一老王八。刘主管，看来你老公真有本事啊，能够预测未来即将发生的事情。徐总，这一切都是巧合而已，您别听他乱说。要这个不是巧合呢？他还说公司要炸，我在想会不会是真的呀？徐总，他那就是胡说八道，你别信他。陆谦。 你宁愿跟这个满嘴胡说八道的人在一起，也不愿跟我吗？徐总，我知道你看不上刘天河，可他是我老公，对我很好。我不希望您再挑拨我们之间的关系。哎呀，实在是抱歉，那您再明就的了。我们还是接着聊投资的事吧。不急，王总啊，这一大早上又是员工晕倒。 要是有人怀疑公司要炸，你们公司的安全问题不少。徐总，那个刘天河就是在胡说八道，我们公司一切正常，没啥安全问题。我说有就有，我亲自去排查一下你们公司的安全隐患。好，
一切都听徐总的。刘主管，会一起去吗？好。柳青，我倒要看看，如果我当着你的面拆穿刘天河，你是不是还能这么爱？喂，啊，是我，啊，有我快递啊，啊，好的好的，我马上去。好嘞，谢谢啊，我先出去。谢谢。什么声音？该不会是定时炸弹吧？徐总，刘天河，我越想越觉得你说公司会爆炸这事儿蹊跷，我想听听你的解释。哎呀，徐总，您终于相信我了，这是真的，公司真的有炸弹。您这样，您赶紧带着刘主管，赶紧走。刘天河，没有根据的事情，你不要乱说。老婆，我没有乱说，公司真的会炸。王总，贵公司的安全都得不到保障，我们天盛为什么要投资你们公司？师傅，我错了，你就别再闹了好不好？你知道啊，自从我升了主管之后，你心里就一直不痛快。可是毕竟啊，咱们职场靠的他是个人能力。您看师傅，您年纪也大了，您把这些机会留给我们这些年轻人，他不好吗？啊，哎，天河呀，也怪我没有能及时顾及到你的感受。这样吧，我再给你的底薪加上2000，也算是你这么多年付出了一个补偿。师傅，好事啊！你起开，王总，你不要避重就轻，现在当务之急是找出凶手，消除爆炸隐患。我觉得刘天河说的对，我琢磨了一下。如果他说的是真的，那凶手必定是公司里的人。所以依你看，谁会是凶手？这个，我不确定。但是刘天河，你一直说公司会爆炸，但是又不知道凶手是谁，所以我怀疑刘天河就是凶手，就是他要炸公司。徐总。刘天河他不会这么做的。对呀，我老婆还在这儿呢，我怎么可能是凶手啊？说不是就不是，我现在怀疑你就是凶手。现在我们要搜查你的工位。徐总，您这样做实在是太过分了。过分吗？不过分，不过分。我只是为了保证大家的安全而已。你，王总，我们能搜刘天河的工位吗？这当然可以了。你们没有权利搜查我的东西。为了大家的安全，排除隐患，请你配合。小川，王总来了来了，您叫我。刘天河一直散播公司会爆炸的谣言，我怀疑他的工位上有炸弹，你去搜一下。王总，这有点不太合适吧？如果他的工位上真的有炸弹，咱们是不是应该先报警，好让专业人士来查一下？谁他妈说的？让你搜就搜。师傅，师傅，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天河呀，你刚入职的时候啊，我就带了你2个月，那不算是你师傅。哎呀，您就是带过我1天，你也是我师傅。哎呀，呀，天河呀，那师傅就对不住你了，我要送你。师傅，不要，你这个不能打，你这个不能打。哎呦，刘天河，难道你真的准备了炸弹？刘天河，你不会真的要炸公司吧？天河他不可能炸公司的，你要相信他。手里拿的是什么？老陈，快把他手上东西夺下来！天河，你这手里究竟拿的是什么呀？师傅，这个真不能给你看。刘天河，你又在搞什么鬼？盒子里装的什么？给我。老婆，真没了。给我。吓死我了，我还以为是炸弹呢。刘天河，你说你个老男人，逞这么多千纸鹤干什么？
该不想要追哪个女生，没钱买礼物，所以挣这些免费的。少刘，我说你都一把年纪了，你还搞这出？你这真是癞蛤蟆爱青蛙，长得丑，玩的花呀！小青，这就是你找的老公啊？李天鹤，我每天辛苦赚钱养家，你就是这么对我的？啊！老婆，不是这样的。接千纸鹤是给你准备的，给我准备的。嗯。老婆，乖，能娶到你，我感觉自己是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男人。这些年我都不睡，都是你赚钱养家。老婆，你信了吗？从此于是，我一定会加倍爱你、疼你，我也会更加努力，让你有更幸福的生活。刘天浩，你混蛋！为什么这么多年从来没跟我说过？老婆，老夫有妻了，谁好意思当面跟你说？你不能。我说这老刘平时虽然窝囊，但对老婆还不错啊。本来以为是炸弹，没想到背部吃了一堆狗粮，真撑到了。刘静，让我来一下。哎。徐总，刘青，是我小瞧了刘天河，他配得上。我也是这么认为的。那我以后再也不会来打扰你了。刘天河他赢得了我的尊重，而且我相信他有能力给你幸福。谢谢徐总。凶手去了这么久还没回来，看来凶手十有八九就是他。王明，王明，我有事想跟你说。你跟我出来一下。哎，这衣服前凸后翘，告诉你穿上肯定好看。哎，你们干啥去？那个，我去劝劝天河，让他别整天的胡说八道。好嘛，老陈，这小子在公司也就听你的话了，你帮我好好劝劝他，让他少跟我作对。是是是是，老板，那我先走了。喜欢吗？谢谢王总。哎呀，谢谢王总。咋行呢？有多爱你？有多爱？有多爱你？老四。老刘。干嘛呢你？我饿了，看有没有吃的。嗨，我零食都在抽屉里，你随便吃啊。谢谢啊。何小姐啊，上班时间能睡这么久？我就取个快递，你至于吗？取快递？取什么快递？要取二十分钟啊。取完快递，顺便上了个厕所。你要不信，你去厕所看看呢。注意你的言辞，你还有没有点上下级观念啊？上下级观念，李强，你不过就是一个小小的主管，还真拿自己当皇上了。我看你呀、啊，充其量也就是个太监吧。贺小强，你信不信我现在就让王总开了你？李主管，你这是好大的官威啊！开除我，我怕你啊！每个月起早贪黑，就他妈给我三千底薪，这点钱都他妈不够我买零食的。啊，迟到扣钱，早退扣钱，啊，取个快递、上个厕所还嫌占用时间。我告诉你，我们虽然是牛马，也是有尊严的牛马。说得好，说得好。反了，反了，都他妈反了。何小小，我看你是真不想干了是吧？现在公司养着你们，你们还不知足吗？
现在经济情况多复杂，你不知道啊？离开了公司，你上哪儿找这么好的工作去？照你这意思，公司是白养我的呗？对不起，此处不留爷，自有留爷处。我就不信啊，我离开你这破地方，老娘我还能饿死不成啊？这就是黎明后者那职场的手段吗？佩服，小小，只要你不找公司，我支持你。何小小，你真是无法无天了！我现在就去找王总，我让他告你。哎，快去快去！正好我还有两个月补偿，我求之不得。难道这是诈骗起步器？刘天和，你干什么呀你？刘天和，你们干什么呢？老婆，他手里有炸弹起爆器，大家快闪开！刘天和，你瞎说什么呢？我想就是炸公司的凶手。你神经病吗？你放得起了？这有什么？掏出来，是不是炸弹起爆器？这公司真他妈要完了，一群神经病！你看看，这是炸弹起爆器吗？啊，刘天和，你要是脑子有病，就抓紧去治，别跟我俩发癫。对不起啊。我以为是炸弹起爆器呢，红色的吗？不，你神经病啊！没事，我搞炸弹干什么呀？您平常背一个手提包，今天为什么背这么大一只？并且我在你包里还听到了滴答滴答的走秒声。小乔，你这包里装的是什么呀？装的你妈。刘天和，这就是你说的炸弹呗？啊？原本我还以为这公司里还有你一个正常人。现在看来，你也是个癫狗。你还不是要看吗？来，看吧，这包里装的都是我私人物品。我告诉你们，老子找到新工作了，你们这破公司，我他妈不伺候。小小，你要是对公司有什么意见，可以提嘛。公司还是很有发展潜力的。真要我说，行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首先，你这个老板就很无脑，毫无规划，想一出是一出，病得不轻。你提拔李强这个狗腿子又是谁？他整天就知道溜须拍马，没有一点能力。刘天和嘛，倒是有点能力，可惜呀，他没有一点资源，所以呀，这破公司迟早要待下去也是没有一点前途。我不知道是不是有人真的要炸公司，他要我说，这破公司还不如炸了好。行，老王吧。忠言逆耳利于行啊，那我就走了，拜拜了您嘞。嘿，你个死丫头骗子你。咱别。刘天和，你给我出来。好啊，你个刘天和呀，我老公这么多年跟你同学家同事，也就因为他业绩比你好，你把他活活给咒死了，你还是个人吗你？啊，你给我解释。你解释个屁呀，你解释我不听，你还我老公。这不是赵雷的老婆吗？他怎么来了？这破公司我是不想待了，小小都下家了，咱们也该给自己想想，找个后路才是啊。就是这样的公司，这样的老板真不值得咱们给他卖命。现在怎么越发觉得他并不是瞎说呀？要是真有炸弹，咱们丢的可不就是工作了？哎，你们要干什么？还想不想工作了？工作，工作连老子的命重要吗？啊，有种你开除老子。看没看见，命都没了，你还我老子的命啊。没事没事，你冷静冷静，赵理是突发心脏病，跟天狼没有任何关系。你给我滚一边去吧你！赶上不是你老公，不是你的寡妇了。王总，王总，就你这还行？他是我们董事长，主要设备，你应该找他才对。去！哎，嫂子，你冷静。王总是吧？我老公跟着你这么多年，没日没夜的辛劳，现在人没了，你多少给我个交代吧。老赵不是在公司内去世，他不能算是工伤。我王哥，你他妈什么意思啊？我老公跟着你们辛辛苦苦给你们公司卖命，这么多年没有功劳有苦劳的吧？现在人都没了，人家公司老板连给他补偿你都不计是吧？啊！你放心，这个人道主义我还是会尽的。这样，我以我个人的名义捐款50000，作为给老赵的补偿。放你家的狗臭屁！什么叫人道主义？王卓，你他妈就是个乌龟王八蛋！我老公活活生生的一条命，在眼里都值50000块钱吗？简直就是个没心没肝、狼心的禽兽！今天老娘不打死你！臭婆娘，他妈竟然敢挠我！我
罗川，罗川，我走，我走，把他给我拉出去！没有，一帮老东西滚！这么凶的东西，连个娘们都搞不定，我们愣着干什么？啊！把他给我拉出去！谁敢过来？我抓住他！你再过来，再过来！是不是？非礼了，非礼了！还有没有王法？有没有天理啊？我都能干死老公，还能被你们这群乌龟跑马的欺负？陆晨，你他妈还想不想干了？把他给我拉出去！是是，哎哎，我们都是来抓你的！这玩意儿走吧，你给我打的，给我打的，打的！徐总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让您见笑了。没事儿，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嘛。再说，何况是个公司呢？这员工家属的心情，我能理解。徐总说的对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料理好老周的身后事。毕竟他跟了我这么多年，没有功劳他也有苦劳嘛。小李，带徐总和柳主管去会议室，二位稍等片刻，我随后就到。刘主管，走吧。刘天和，你不说公司会报账吗？凶手呢？你今天要是不给我解释清楚，我只能以寻衅滋事的名义把你送进警察局。既然何小小不是凶手，那凶手会是谁？刘天和，你还有什么话要说？王总，公司真的会爆炸。你说你都这么大岁数人了，一天天瞎搞什么？丢人都丢到天上徐总那了。刚才要不是我把徐总给支开，我看你怎么收场。就是，刘天和，你知不知道这个单子对王总、对公司有多重要？这个单子要是黄了，公司可就……小爽，这再怎么说老刘也是你的前辈，以后跟你刘波说话一定得注意点分寸。天和啊，我知道你压力比较大，怎么样？只要你别再胡闹，等我把徐总的单子签下来，一定给你涨待遇，好不好？王总，你还是不相信我是吧？我跟了你这么多年，你应该了解我，我是那种信口开河、胡说八道的人吗？我再重申一遍。真的有人要炸公司？好，既然你坚持这么说，那你就把凶手给找出来。不过我丑话说在前面，你要是找不出来，我可绝对不会放过你。王总，你个一般见识，真是。凶手究竟是谁呢？难道凶手是李强？王总，徐总和柳主管已经在会议室等您了，您还有什么事情安排我去做？去拿两杯咖啡，到我办公室把厂拿过来。陆全总，刘天和，你又要干嘛？李强，你就是要炸公司的凶手啊！刘天和，我看你真的是病得不轻啊！你说我是要炸公司的凶手，那请问你，你有什么证据啊？证据没有。但我能分析，如果公司有一个人能做炸弹，那么这个人一定是李强。王总，你别忘了，李强可是重点大学化学系毕业的高材生，对他而言，手搓炸弹不是什么难事吧？王总，你找我。天和，这是新来的李强，你负责带他，从今以后他就是你的徒弟了。师傅好。小伙挺精神的，我看啊。我还是重点大学化学系的高材生吧。不过你成绩这么好，怎么不去找个科研搞研究，还跑我们这来干销售啊？师傅，实不相瞒，我本来考上了一家研究所，可是我家里没钱没背景，就被人给挤下来了。所以，我懂了，没什么大不了的，今后啊就跟着王总好好干。虽然我们干销售的门槛比较低，但是干好了也能挣钱，有了钱一样能实现自己的梦想。嗯嗯，我化学是学的不错，可我也不会做炸弹呀，是吧？我知道，老子待你不薄，你他妈想炸公司吗？
王总，你千万不要听这个刘天和他胡说八道呀！他现在就是条疯狗，他逮谁咬谁呀！王总，王总，这是又出什么事了？知道。我怀疑要炸公司凶手就是李强，是他想要炸了公司。刘天和，你怎么还在闹？你到底想干什么呀？老婆，想要炸公司就是李强，他会做炸弹，他有炸公司的动机，他就是最大的嫌疑人。老婆，你忘了吗？一年多以前，他找我在地摊喝酒，你无意中听到那些话吗？ 刘天和，这种事情不能瞎说，会毁了人一辈子的。生死攸关呐，已经没有必要再隐瞒了。刘主管，这一年前李强喝醉以后，究竟说了些什么？刘天和，我几点了你还喝？说吧，到底遇到啥事了？你跟我说说，师傅帮你想想办法。师傅，小爽，小爽他被王卓这个王八蛋给糟蹋了。师傅，王卓这个王八蛋，怎么杀了他？那这么看来，李强你确实有嫌疑。 不，徐总，您可不能瞎说呀！我闭嘴吧你！李强过后啊，又找我，说他说的是醉话，还说他想通了，只要冯爽不跟他分手，这件事他就认了，还跟我说，千万不要问谁。怪不得李强这么快就当了主管，原来是心甘情愿戴绿帽子，踩着女友上位。我去，这种人也太恶心了。谁没想到李强是这种人？哎，能做出这种事儿，心里得多变态啊！ 那这也不能说明李强就是凶手呀，毕竟他也升职加薪，做了主管，这点公司对他有什么好处啊？你们知道什么呀？我带他多少年，我多了解他呀。他什么性格？睚眦必报，还特别能忍。老刘说的没错，李强啊，就是为达目的，不择手段的人。小爽，那刘天和说的是真的吗？ 那这么看来，确实是真的。李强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事情不是你们想的那样的，都是这个骚货，他嫌我没本事，他主动勾引王总，我跟他早就分手了。你混蛋，当初王卓想跑。 是你跪在地上求我让我委身于的，好让你删我，你还说要回去娶我，你当初赌咒发誓说的话你忘了？臭婊子，你敢打我？分明是你怕有人在背后戳你脊梁骨，求着我让我跟你当公司假扮情侣，要不是这么多年，我看在顺你这么多次的份上，我能答应你这么黑个白眼我一口？李强，我跟你拼了！我。 滚！你没事吧？臭流氓，滚！你们都该死！和你，刘天和，你为什么要接我上班？以后让我在公司还怎么活啊？小爽，对不起，但是如果我不把这件事情说出去，就没办法揪出炸公司的真凶，而且我这么做也是为你好。难道你愿意一辈子？ 就这两个人的玩物吧，李强，老实交代，我把炸弹藏哪儿了？刘天和，你他妈没完没了是吧？天和，你说你是有炸弹是吧？好，我现在报警，我让警察来，我让警察来查。喂，是幺零吗？ 我怀疑有人在我们公司安装炸弹，对，就在顺利公司，快点来啊！已经打过电话了，我看警察来了，你怎么收场？
你以为报警就能洗脱嫌疑？不管怎么说，你就是最大嫌疑人。够了，刘天河，还嫌你不够羞耻？什么狗屁炸弹？我看分明就是你想故意闹事，把他给我拉出去，等警察来了交给警察处理。天河，刘主管，虽然刘天河是你丈夫，但是我们也要公私分明。刘天河的存在已经严重影响到了我们的工作了，所以只能先把他给请出去了。还望刘主管能够理解。王总说的对，我理解。哎呀，徐总实在是不好意思，让您看了这么一出闹剧，您可千万别往心里去啊。咱们这个合同，合同的事呢，我要跟柳主管商量一下。柳主管，你的意见呢？我认为胜利集团的资质和实力没有问题，可以合作。好，王总，快准备合同和公章。好嘞，好嘞。徐总，这边请。这个合同不能接。合同不能接，柳天河。老婆，你相信我一次。这儿是这些年王卓偷税漏税以及大搞权色交易、送礼行贿的证据。胜利集团现在负债累累，已经是个空壳子，那样家底儿啊，早就被王卓霍霍光了。他想拿下强盛集团的这笔单子，就想把你们绑上自己的破船，跟他签合同，就是往火坑里跳。天河，你他妈放屁！胜利集团当下业务风生水起，哪有你说的这个情况？徐总，你可千万不要听这个疯子胡说。我胡说？既然我胡说，你为什么这么紧张啊？还来向我资料？不，刘天河，这造谣诽谤可是要负法律责任，信不信随你。我老婆是审计出身，这资料真假的啊，她一看便知。哎，这资料强也没有用，我有备案。徐总，这些材料的真实性没有问题。胜利集团果然已经是个空壳子了。好啊，你个姓王的，要不是刘天河，今天就被你给坑了。刘天河，你他妈敢阴我！老子弄死你！臭小子，连你也敢跟我作对！你走！你这回你可以了，徐总，对不起，差点害您上当受骗，我甘愿接受公司的任何惩罚。别这么说，谁都会犯错的嘛。好了。那我们走吧。跟我走吧。刘天河，都什么时候了，还在开玩笑？哪来的什么炸弹？再说，刚才你帮了我一把，现在我帮了你一把，咱俩算是平了。要走你走，我可不走。李佳，快拉我一把！我拉你吗？妈，老东西，你都已经破产了，怎么还想让我给你卖命呢？你做你的梦去！嘿，你个臭小子，你他妈敢骂我？你以为我只有天盛集团这一个后手吗？那你可太小看我了。除了天盛集团，我还谈了其他几个集团，接下来的项目都交给你去谈，只要你谈成了一个，我们就翻身了。哎呀，王总，你快进来，快进来。说，老东西，
白水舞这么讲，你这心脏必须问我。小宝贝儿，我怎么可能忘了你吗？七分钟以后就炸喽，老子不陪你们玩了。放开我！你们继续王八蛋，还五分钟就要炸了。刘天河，咱们打个赌吧，我把你捆在这儿，如果真有炸弹，五分钟之后你就会被炸死；如果没有，我送你上路。放开我！上车，带你去吃顿大餐，换换心情。刘天河呢？我说谎，你出来。不好意思，徐总，您先走吧，我得回去找我老公。你们要干什么？放了我老公，不然我就报警了。老婆，快炸了！你别管我，快走。都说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。没想到刘主管这么热情，居然又跑回来了。老婆，别管我，你快走。既然凑齐了，那就谁都别逃。如果真有炸弹，黄泉路上也有个伴儿。李强，嗯，把李青你给我捆起来。你要干什么？放开我，老婆！我操你妈的！错，是我对不起你，原谅了你。哟，还真是一对不明的鸳鸯。王叔，你他妈到底要干什么？我他妈想干什么？怎么想弄死你，刘天河？造谣我公司有炸弹也就算了，还找人帮我黑料报给徐总，知不知道这家公司是我的身家性命？你把我给弄破产了，我能放过你吗？说，是谁指使你这么干的？我，老陈，你来干什么？老子，我想来跟你叙叙旧。什么？这回炸了！快走！闭嘴！老陈，刘天河的那些资料都是你给的？没错，都是我给天河。不过我本来是想让他把这资料交给管主任，没想到这小子没忍住，结果都报我这。不过这些都已经不重要了。完工。我跟你说，公司十一点就要爆炸了，不管你有什么事，你都快先走啊！哎，我女儿曼曼都走了，曼曼的病前段时间不好转了吗？怎么会？是吧？早跟我说。哎，这事告诉你也没用，你家里也那么困难。再说了，这现在。你已经帮了我不少了，要不就只怪楠楠她命不好。师父，师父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公司和王朝的违法犯罪记录，这个你拿着，找个机会把它交给有关部门。你啊，也是你老婆离开的。师傅，他这是什么意思啊？
我先走，徐总，天河，师傅，梁航，你师傅我怂了一辈子，我不想怂了。师傅，要炸公司的是你，这公司。 本来就是我跟王卓一起创办的，就跟我老婆社区，把我给踢了出来。师傅，你别犯傻呀！天哥，现在唯一的孩子已经走了，在这个世上，我已经了无牵挂了。这次跟王卓同归于尽。师傅。 陈哥，陈哥，我错了，你这个千万不要冲动啊！不是一切，我足足等了快20年，你说我冲动？你这群人渣，没一个是好东西的！陈大哥，我从来没有惹过你，你放过我吧。 你没事吧？你没受伤？啊，没事，老公。没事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天河，你的头上又出现了死亡登记书。什么？